哦，太大的洞，这隧道超美的，有没有真的？中国也200。不会认不出来的啊，又没。你们先吃。Use ginger, sugar， 有 soy 有吗？Soy sauce。哦。Because your first time come to Taiwan, so we 那这个这样吃 feed you more 关起来了，啊，不然再烤会太，就设法把它夹开。哇，
不过为了你的安全，提醒大家哈，来，第一，坐在船两侧的贵宾把手伸进来，一定是要保护你安全的哦。这个航行中头手不要超越高栏，那个叫支持根，它有支撑的作用。它那个根是由上往下长的哦。红树林在台湾比较稀少，在市场很容易看得到。类似竹筷子的东西，那是它的棒状，是通海。这条水道是通海。来，前面坐在船右侧的朋友，你要闪烁。小心头。左边头往内歪呢，因为这里被列为保护区嘛。我们待会再谈哦，因为船长在这里停船给各位拍照啊。做太大的。等一下。后来它也成为台江国家公园的范围内，所以这里是一个政府上。其实很多太低的树枝，我们上面是用水力拉高的。为什么呢？有仙气，赶快站起来看。对。那边是车子，你们在一边车子到。